大家好，我是 YouTube 频道热门娱乐新闻163的主持人，很高兴再次见到您。订阅频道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这是今天的新闻：王一博街舞总决赛镜头，身体不适不停咳嗽，连续工作10个小时。相信在周六晚上的时候，很多网友和小编一样都在看街舞总决赛的直播。这场直播从下午3点就开始了，一直到晚上12:30还没有结束，并且也是 battle 最如火如荼的时刻。这一场的总决赛真的有很多炸的地方，比如说乔治，很多人都没有想到他会进入总决赛，他用自己的行动向大家证明他可以做到。不过之前他因为腰受伤也是进行治疗之后带病上阵。当然除了乔治以外还有布布，布布是最让人心疼的。他的颈椎受伤并且打了封闭，以后连续上台表演舞蹈，并且还连续 battle。作为队长的王一博看到布布上台跳舞的时候，眼神中都是非常紧张和心疼的。虽然他很想让布布游的冠军，但是他最希望的还是布布能够拥有一个健康的身体。而且在冠军总决赛的时候，布布和乔治进行了 battle。不过当镜头转给王一博的时候，大家才发现在整场比赛中，王一博的精神状态都不是很好，并且连续好几个镜头都是咳嗽。在直播当天他感冒并没有好，并且还有一些严重，但是他坚持工作，从下午3点到凌晨12:30他一直在录制节目，连续工作超10个小时也是非常辛苦的。虽然王一博年龄很小，但是身体素质并不是很好，我们经常能够在网络上看到他生病的消息。之前还没有退出天天向上的时候，就有过胃病，并且在结束工作去往医院的途中被网友拍到。这一次又被拍到他在录制街舞总决赛的时候，不停的咳嗽，身体不适感冒还没有好，但是他依然在工作，并没有因为自己身体不适而有任何特殊的待遇。在观看这一场直播的网友们都已经有点着急了，因为时间有点过长，很多人此时此刻都躺在床上拿着手机观看，但是王一博依然在现场录制，肉眼可见他已经很疲惫了。看到他咳嗽不止的画面，很多人除了心疼还是心疼。这一季在总决赛直播现场的时候，王一博也没有了以前非常激动的样子，可能因为身体有一些吃不消吧，毕竟连续工作10个小时，常人都已经很辛苦了，更何况是生病的王一博呢？希望在结束直播之后，他能够好好休息一下。